亲爱的大可，从未想过我会与你走到结婚这一天，直到2月20日正式登记结婚的那一天，才意识到我们真的结婚了。我们一路走来真的很不容易，一起经历陪伴对方走过人生的大风大浪。交往期间，你也不断地包容着我的爆炸脾气与急性子。谢谢你选择了我，在未来陪伴着你，我会成为一位好妻子，陪着你一起度过未来的每一天，也会永远在你身后支持着你。我爱你，老公。大家给自己的掌声。亲爱的思颖，今天是我们结婚的日子。我承认我超级紧张，还在发抖，比当干部站在100多人阿兵哥面前还要紧张。我必须十万分的慎重，因为今天我要许一个诺言，今天我要下一个人生中我最重要的决定，就是我决定要陪你到老。爱不是海枯石烂，也不会波澜壮阔，爱是细水长流，是一起变了。有些人的一生可能都不会出现一个知心好友，但我建议大家一定要结婚，因为我有另一半，他会陪你无话不说的谈心，他会陪你说走就走的旅游。加油，大哥！他还会在你最脆弱的时候无私的陪伴。很感谢神，你是神赐给我最美好的礼物，未来的日子。我不求我们幸福美满，但是求我每天可以和你说话，可以和你说早安晚安，一直到我们拖把都摆了，还能牵着你的手过马路。所以我真的很爱你，请你把你的余生交给我，让我守护你。就像我们主耶稣为我们牺牲的爱一样，如此之坚强。
了。